中华民国不是谁的专利，台湾也不是谁可以独占。中华民国台湾六个字绝对不是蓝色，也不会是绿色，这就是整个社会最大的共识。来宾请起立。今天是中华民国108年的国庆日，谢谢来自世界各地的好朋友跟我们共度这个值得纪念的日子。也是在国庆日，我和大家说，台湾正处在变局当中，世界贸易的局势的变动，国际政治情势的变化，都让未来充满了挑战。我们必须求稳、应变、进步，厚植实力，壮大台湾。转眼又过了一年，世界依然快速变化，甚至更加的剧烈。美中贸易战的持续进行，距离我们不远的香港，因为一国两制的失败，正处于失序的边缘。尽管如此，中国依然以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不断地威胁我们，并且采取各种文攻武吓，强烈挑战的区域的稳定以及和平。各位国人同胞，当自由民主受到挑战，当中华民国的生存发展受到威胁，我们就必须站出来捍卫，拒绝一国两制是2300万台湾人民不分党派、不分立场，彼此间最大的共识。中华民国已经在台湾屹立超过70年，一旦接受一国两制，中华民国就没有生存的空间。中华民国不是谁的专利，台湾也不是谁可以独占。中华民国台湾六个字绝对不是蓝色，也不会是绿色，这就是整个社会最大的共识。